公婆用铁丝撬开我的衣柜，把我爸寄来的腊排骨偷送给大姑姐。那是我亲姐，拿几块破排骨怎么了？你就不能忍忍吗？忍个屁！你们一家全都是强盗，那老娘也不走了！家里来好东西了，正宗湘西腊排骨，周末带孩子回来吃啊！你妈说了，给你们留着呢。那个，你爸寄的？嗯。哟，看着不少啊。6斤。你爸有心了。妈，我爸寄的腊排骨6斤。哦，放冰箱吧。我爸在江西老家，离我1400公里。退休工人，每月3200，1000多花在药费上。这腊排骨是他自己熏的。我随口说超市腊排骨一股化学味儿，他就记住了。6斤，走顺丰，怕路上坏了，他连小程序都不会用。我爸有慢性支气管炎，医生说不能闻烟。他还是每年冬天一个人熏，用柏树枝，整整1个月。我嫁进老周家3年了，这种事不是第一次。我公婆不算坏人，就是心里没我这个人，他们心里只装着大姑姐。妈，我那箱杨梅呢？你姐来了嘴馋，拿了点儿。那是我妈寄的，走冷链，快递费比杨梅还贵。你姐怀孕嘴馋，能不让她吃？那个腊排骨，你姐怀孕嘴里没味儿，想吃点烟熏的。你要是舍不得，多2根给她。我没说不给。那你锁柜子干什么？腊排骨怕受潮，得密封存着。我每个月到手6000，交2000火和费，水电煤气 AA。周明月薪8000，给他妈3000，剩下自己花。大姑姐回来吃饭不掏钱，走时大包小包往外拎，谁小气？我跟你说个事儿。你爸叫你姐周末回来拿腊排骨。不就是腊排骨吗？那是我爸寄给我的。你想说啥？能不能尊重我一下？我的东西得我说了算。他们也没说不让你给。那你爸叫你姐回来拿是啥意思？问过我吗？我姐怀孕了。那我呢？我也想吃，那是我爸熏了1个月的排骨。行了行了，我知道了。你知道什么了？回头跟我妈说。你每次都说回头跟你妈说，说了有用吗？咋啦？没事儿。这个私单报酬32000，比我公司1个月工资4倍还多。但这件事儿，这家里没人知道。丫头，腊排骨收到了。收到了。味道咋样？今年多放了点花椒。好吃，特别好吃。好吃就行，我怕路上坏，特意用了顺丰。爸，顺丰贵，下次用别的。别的太慢，这天热。你声音不对，是不是又咋了？没有。跟我说实话。爸，你下次少送点儿，我一个人吃不了那么多。吃不了，给你婆婆分点儿。一家人嘛，别小气。又来了，一家人别小气，我爸也这么说。在人家家里吃点亏不要紧，
别让人说咱家没教养。什么叫在人家家里？我每月交2000生活费。知道了吧？你多注意身体。90万年框，我在那个家里连6斤腊排骨的归属权都没有。193万，在他们眼里，我就是个月薪6000的摄影助理。慢点，慢点，地上滑。妈，你炖什么了？好香！排骨藕汤，你不是说想喝吗？弟妹，姐，平时2个菜1个汤，今天5菜1汤。那个腊排骨，上午你上班时，你妈切了2块给你姐尝尝。1条是多少？也就小半斤吧。我柜子锁着的。你那柜子门板有条缝，我从缝里把袋子拉出来的。你用什么拉的？一根铁丝。一个50多岁的老太太蹲在我衣柜前捐着铁丝，对准不到1厘米的缝，一点点把塑料袋勾出来。你干嘛？要不我跟弟妹道个歉？道什么歉？一家人吃点东西还道歉？就是他那脾气惯的。周明没出声，从头到尾，他没替我说过一个字。弟妹，腊排骨的事是我不对，你别气了啊。我把我那份给你放门口了。好的整个他自己留着，碎骨头还给我。我爸在1400公里外烟熏火苗忙了1个月，到我手里一口完整的都没吃着。7万1，婆婆用铁丝勾腊排骨，为省那几十块，我1个月私单顶她全家半年退休金。但他们不知道，我也不打算让他们知道，至少现在不打算。妈，那个事儿是他不对。他怎么说？我跟他说了，以后你的东西不能动。他说知道了。什么表情？是不是白你一眼，说我生你养你就这么回报我的？你都知道，但你选择不跟我讲。那我能怎么办？她是我妈。她是你妈，我也是你老婆。她用铁丝撬我锁着的柜子，这叫什么？什么叫撬？那是他家的柜子。那柜子是我花200多块买的。你买的柜子放他家房间里。你又来了。你住我家房子，你的东西就是我家的，你是这意思对吧？我不是。你就是。在你心里，我住你家吃你家饭，就不配拥有属于自己的东西。我什么时候说不配了？你妈勾我腊排骨时，你坐那儿一句话没说。你到底想让我怎么样？我想让你站在我这边，哪怕1次。你出去吧。我心里做了一个决定。沈姐，这套小2居，4楼顶楼没电梯，位置好，离公司骑车10分钟，报价93万，全款还能谈谈。不用谈了，93万我签。您是我见过最爽快的客户，周末过户。越快越好。
您确认转账93万？确认。我有房子了，不用看任何人脸色的房子。回来了，今天怎么这么晚？下午去哪儿了？公司有事儿。他从不关心我工作，在他看来，我就是个拍照片的。喝吧，刚煮的。谢谢妈。那个腊排骨的事儿，是妈考虑不周。妈，我不是小气。我知道，以后你的东西我不动了。这件事好像就这么过去了，但我知道没有，那个疙瘩还在，只是被一碗绿豆汤抱住了。沈老师，年矿90万，按季度付款，第一笔22万下周到账。这些条款您再过一遍，没问题的话，今天就签了。第7条，关于版权国属，拍摄原片归我，品牌方拥有成品使用权，对吧？对，我们不买翻原片。行，没问题。合作愉快，沈老师。我们老板说了，您的审美是市面上最稀缺的那一档。过奖了。是实话，上次那组图出来之后，我们天猫店转化率涨了18个点。哎，你们看这个，有个什么设计师给一个奶茶品牌拍的联名摄影大片，一套卖了50万，50万啊！画几张图就50万，这钱也太好赚了。那是人家有本事。什么本事不本事的，就是赶上风口了。沈宁，你不也是做商业摄影的吗？你一个月挣多少？6000。你看看人家，人家是人家，小宁又没人家那个水平。人家那是有资源的，小宁一个普通商业摄影师能比吗？普通商业摄影师，我上个月一个产品视觉拍摄方案，报价46万。要是小宁也有那个本事就好了，6000块钱还不够我们家伙食费的。他说的没错，6000块钱确实不够。但他不知道的是，我账户里的数字已经变成了202万，加上年框预付款，下个月会突破210万。爸，您气色真好，妈这菜做的越来越香了。哼，弟妹在家呢？最近公司可能要裁员。我怀孕之后没上班，2个人就靠他一个人的工资。日子紧吧就紧吧着过，我和你妈这点退休金能帮就帮。爸妈，其实我有个想法，我想自己出来干，开个小店，卖点特色食品。我看现在网上那些特产店生意都不错。得多少钱？前期投入不多，10来万就行。这个10来万3个字一出口，我就知道他看的不是公婆那点退休金。名字，你手里有多少存款？3、4万吧。沈宁呢？你工作好几年了，手里应该也有点积蓄吧？我每个月6000，交了2000生活费，剩的也不多。那你到底有多少？1万来块吧。你弟妹也太抠了，工作好几年才存1万块。他就那样，别指望他。1万块，我账户里202万，但这跟他们没有任何关系。沈宁，你那1万块能不能先借给你姐夫用用，等店开起来了就还你？
妈，那是我全部的积蓄了。我知道，就是借，又不是不还。一家人，你姐夫创业，你帮把手怎么了？妈，我最近手头确实怎么紧了？你每个月6000块，伙食费才交2000，你还有4000呢。房租不要你的，水电煤气大头是我们出的，你4000块一个月花在哪儿了？我要给我爸寄钱。你给你爸寄多少？1000。1000？你爸不是有退休金吗？他退休金才3200，吃药就要花1000多。哼！你就不能帮一把？帮什么？借1万块给萧强。那是我全部的积蓄。你就当投资了。投资？你姐夫连开什么店都没想好，就来要钱了，这叫投资？你怎么说话呢？人家至少有想法。想法？他的想法就是先把钱弄到手。10万够吗？开了店亏了怎么办？谁来斗底？你就是不想帮。我是帮不了。你怎么这么自私？自私？他说我自私。我每个月给他妈交2000生活费，逢年过节给他爸妈买衣服，大姑姐生孩子我给2000红包，我亲姐生孩子我才给了800，我自私？222万，自私的人存了222万，1分钱都不想给他们，因为不值得。谢谢弟妹。哼，200，他们出了5万，周明出了3万，我随了200，在他们眼里，我大概是全家最不讲情面的人。成本价，让我爸免费出劳动力熏一批拉牌子，成本价给他。我爸66了，一个人在湘西老家，连快递都不会。弟妹，你是不是对我有意见？没有。那你为什么每次都不愿意帮忙？姐，你说的每次是哪次？我什么时候没帮过忙？你看你一提就急。我没急，我就是不明白，我爸借的东西你们随便拿，现在还想让我爸给你打工，我说不行就叫不帮忙。弟妹，你也别觉得委屈，你嫁进我们家，住我爸妈的房子，吃我爸妈的饭，我妈伺候你3年了，拿什么跟我比？你说的对，我确实拿不出什么跟你比。你拿什么跟我比？这句话我翻来覆去嚼了半个小时。他凭什么说这句话？因为他是亲闺女，因为我是外人，因为我住了他们家的房子。明天拿钥匙，后天搬东西，大后天开始新生活。你姐打电话了。你挂她电话了？说完了就挂了。沈宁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觉得嫁到我们家受多大委屈？你姐让你爸帮个忙你就甩脸子，你是过日子还是来跟我们算账的？妈，不是2块腊排骨的事儿。那是什么事儿？你说。是从我进这个家的第1天起，我就不是这个家的人。我买的东西你们随便拿，我爸寄的东西你们随便分。我那是你从缝里把锁着的柜子的东西勾出来，不叫撬叫什么？你说谁动你东西？我是你婆婆，我会私自拿你东西。那你叫什么？我那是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问你儿媳妇，她说我私自拿她东西。沈宁，你。爸，我没说偷，我说的是你们没有经过我同意就拿走了我的东西，每一次都是。什么你的我的？这个家里有你的我的吗？有。有什么？你说说，你嫁进来3年，你往这个家里拿了什么？我跟你妈的退休金贴补这个家，你老公的工资上交，你一个月交2000块，2000块够干什么的？房子是我们的，家具是我们的，你拎个包就嫁进来了。够了！你们说的对，这个房子是你们的，家具是你们的，连冰箱里的菜都是你们的，我什么都没有。那从明天开始，我搬出去，搬到我自己的房子里。你哪来的钱买房？我自己挣的。你月薪6000块钱，你买得起房？你是不是瞒着宁子藏了私房钱？不是私房钱，
是我工作之外的收入。什么收入？你干什么了？我做商业摄影。你不是在公司做摄影吗？你在外面？我在外面接私单，已经做了3年了。你买房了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上周。你没跟我说。我用自己的钱买的，写的我自己的名字。多少钱？93万。你哪来的93万？我做商业摄影私单，1年能挣70-80万。明天我来搬东西，不多，1个行李箱就够了。这3年你们的房子我住了，谢谢。以后伙食费不用交了，生活费也不用交了。我们的事儿，回头再说。咱们能谈谈吗？先让我把东西拿了。沈宁，你真要走？你就为了几块腊白骨，就要折腾成这样？妈，不是腊排骨的事儿。那是什么事儿？你说，我改。妈，你不用改。我搬出去是因为我想有自己的空间，跟腊排骨没关系。你是不是跟宁子闹离婚？没有。那你搬出去住算什么？让邻居怎么看？让亲戚怎么看？夫妻俩住外面的也多了。那能一样吗？你住的是自己买的房，你既然有钱买房，为什么不跟我们说？你瞒着一家人。沈宁，你做商业摄影挣了那么多钱，这事儿明子知道吗？不知道。1分钱都没跟他提过？我做商业摄影挣钱是我自己的劳动所得，跟任何人没关系。你们结了婚，那就是共同。我查过了，婚前个人财产不算共同财产。沈宁，你到底想怎样？我想好好过日子，但不是在一个连我锁着的柜子都会被窃开的地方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觉得特别舒服。不是因为房子多好，是因为这是我的。这个空间里的每一寸都是我自己挣来的。没有人会在我上班的时候用铁丝勾我的东西。没有人会觉得我的一切都是家里的。爸，我搬家了。搬哪儿去了？我自己买了个小房子。那个，你一个人住安全吗？锁好不好？安全，防盗门。要不我去看看你？行啊，爸，你什么时候有空过来住几天？行，等我把地的事儿收拾收拾。爸，你不是退休了吗？什么地？我在后院种了点菜，长得正好。你别管那些菜了，买张票过来。这是我嫁人以来第一次呼吸到真正畅快的空气。给你搬来的。进来坐会儿。算了，你不是想要自己的空间吗？谢谢。周敏把东西放在门口，转身走了。但心软这个东西，一旦习惯了，就会变成退让，退让多了，就会变成理所当然。上次忘拿的手机也在你这儿。进来坐会儿吧。这个多少钱？8000多。我姐的事儿你考虑一下，帮肖强弄个线上店铺。你不是说做商业摄影要收费吗？那我出钱，你开个价。你出钱？你1个月8000，交给你妈3000，你拿什么出？
周民，我不是不帮你解，我是觉得萧强那个店做不起来，它的选品没有差异化，价格没有竞争力，位置还不好，特产店在下本来就难。你什么时候懂这些了？我一直都懂。沈宁，你到底挣了多少钱？你想知道？这些都是你做的。嗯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从来没关心过我在做什么。你觉得我是个月薪6000的小摄影师，你妈觉得我穷的连1万块都拿不出来，你爸觉得我嫁进来什么都没带。但你们有谁问过我一句你今天忙什么吗？没有，3年了，从来没有。所以我没必要告诉你们。对不起。因为确实有关系。我妈炖的排骨藕汤，让我给你送来。替我谢谢妈。你每天都这么晚？项目多。注意身体。嗯。周民，进来坐会儿吧。你也喝点儿。你妈手艺一直不错。她以前不舍得放藕，今天放了1整根。以前那整根藕，只有大姑姐回来的时候才舍得放。沈宁，你还回来吗？你说的回来是什么意思？回家。这就是我的家。如果你问的是我们2个人的关系，我不想离婚，但我也不打算搬回去住。那我呢？你可以搬过来。你让我搬过来？这房子2居室，够住。让我想想。想好了？想好了。我跟我妈说了，我搬出来住。她怎么说？哭了一场，说我没良心。然后呢？我爸拉住她了，说孩子大了让她自己过。公公这个人，有时候比婆婆清醒。沈宁，有件事我想跟你说。说。这3年，你是不是一直在等我做选择？不是等你做选择，是在看你会不会做选择。那你现在满意吗？不满意。我给你打60分。名字，萧强跟我吵架了。怎么回事？什么分成？行，我知道了。萧强的店快黄了。我知道。我姐说她跟他吵了一架，说钱全亏了。我姐问你能不能帮忙想想办法。上次不是说了吗？我觉得他那个店做不起来。不是店的事儿，是你那个品牌的东西，你做的那些设计运营，能不能帮他转到线上试试？可以，但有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他得听我的，不是商量着来，是听我的。第二，我不出钱。我以设计和运营入股，占40%。40%？嫌多？不是，我就是没有我的方案设计和供应链，他什么都卖不出去。40%已经是我让步了。第三，原料只从正规渠道进，不许搞以图充好。行，我跟我姐说。让萧强自己加我微信，别让你姐传话。生意的事儿，跟谁谈就跟谁谈。这是他第一次真心实意的谢我。
沈老师，你们还要不要货？我们全村都开始做了。要，但品质必须跟样品一模一样。山里激活了。弟妹，亏了你了，要不然我们真不知道怎么办。生意归生意，姐，咱们把账算清楚。行，你说怎么算就怎么算。这话要是放在半年前，他不会这么说。半年前他说的是，你拿什么跟我比？人跟人之间的关系就是这么现实。你有用了，你就有话语权；你没用了，你连锁着的柜子都保不住。今天我做饭，你忙你的。肖强今天跟我打电话了，说什么？说他觉得40%太多了，想跟你谈谈。他怎么说的？说他做了大量打包发货的工作，觉得应该对半分。你怎么说的？我说这事儿你找我老婆谈，我不掺和。行，他要谈就谈。弟妹，我想跟你商量个事儿。分成的事儿。对，我觉得我这边工作量也不小。姐夫，我说句话你别介意，没有我的方案设计和供应链对接，你现在还在凑卖市场那个拐角里坐着。那也不能说全靠你。行，那就分开做。我退出，把方案设计、供应商全拿走，你自己做。那些供应商认的是我，不是你。弟妹，是我错了。你说怎么合作就怎么合作，40%我认。白纸黑字写清楚，签合同。行。你真打算退出？不打算，但他必须知道，没有我，他什么都不是。你什么时候变成这样了？一直都是，只是你们没看见。第3条，原料采购必须走正规渠道，每一批进货都要有实检报告。第5条，品牌试捐、包装设计、供应链对接归我负责，日常运营和发货归你。第7条，立院按月结算，40%和60%不走现金。没问题。看清楚再签，签了就不能改了。小宁，今天留下来吃饭吧，我做了你爱吃的。黄花鱼，我以前随口提过一次喜欢吃，他记住了，或者说，他终于开始记了。谢谢妈。弟妹，以前的事……姐，别说了。不是，我就想说一句，以前是我不好，总觉得你是外人，我妈给我什么都是应该的。那现在呢？现在我知道了，你不是外人，你是这个家里最有本事的那个。他之所以改变态度，不是因为觉得以前错了，是因为我现在有本事了。如果我还是那个月薪6000的沈宁呢？他还会说这句话吗？不会。不是原谅了，是不值得算计了。我有更重要的事要做。小宁啊，你那个奖，你姐发给我看了，说你是什么最佳商业摄影师，是一个行业论坛的奖，不算什么。怎么不算？那得多厉害啊！他夸我，我加进来3年，这是他第一次夸我。以前他说过最好听的话是你做的菜还行。小宁，你那个工作室一年能挣不少吧？还行。还行是多少？够生活的。你那个房子93万全款买的？嗯，了不起。那你现在一个人住的习惯吗？要不要回来住？妈，我住那边挺好的，离公司近。那宁子呢？你们2口子分开住算什么？他已经搬过来了，周末也来。
萧强的店关了吧？这孩子没什么经验，瞎折腾，赔了不少。我跟你爸出的那5万，估计是打水漂了。小宁，你是做这一行的，你看你姐夫那个线上店现在做的怎么样了？还不错，月营收过了20万。20万1个月？不过还在起步阶段，能不能稳住得看后面。小宁啊，以前是我们不懂事。妈，过去的事儿不提了，但有几件事我得说清楚。第一，我和周明的婚姻没问题，但我不搬回来。第二，我挣多少钱怎么花是我的事儿，我愿意给的会给。第三，以后我爸寄来的东西是我的，你想给姐吃什么，你自己买。知道了。小宁，下周回来吃饭吧。好。苏总，都市卫视那边的采访确认了，导演组下周过来拍。拍什么方向？说是返乡青年的新农业品牌之路。这个标签不准确，我没返乡。那怎么跟他们说？我自己跟导演聊。听说电视台要采访你，什么时候来家里拍？沈总，久仰。陈导，辛苦。这次想拍您从摄影转型做农产品品牌的故事，标题初步定的是返乡青年。陈导，这个标签不太准确。哪里不准确？我没返乡，我一直在城里。那您觉得该怎么定？就叫一个女儿给父亲做的产品。这个角度好，比我们原来那个有意思。沈总，能说说山里记这个名字的来历吗？我爸每年冬天熏腊排骨不会寄快递，都是我教他用顺丰下单。第一次他打电话说东西寄出去了，我就想寄这个字挺好。山里呢？他住的地方后面就是山。我妈今天给我打了3个电话，说什么？说你上电视不提的。我没上电视，是山里记上电视。她不这么想。那是他的事儿。我妈还说想让你帮我表哥找个工作。你表哥做什么的？大专毕业，一直没正经工作，在家待着。他会什么？不清楚，可能什么都会点儿，又什么都不精。那我帮不了。这顿饭吃到最后，谁都没再提这事，但那种被要求的感觉又开始了。爸，新衣服。哈哈，你们台里的人要来，我特意去镇上买的。大爷，我们是都市卫视的，麻烦您了。麻烦什么？你们能来是我们的福气。这是我闺女，电视台来采访她的。大爷，这手艺跟谁学的？我爸传我的，我爸的爸传我爸的，到我闺女这辈儿不用学了，她直接开公司卖。停！爸，没事吧？没事，老毛病了。沈总，
这段要不剪掉？不剪，就拍这个，真实的。我爸66岁了，有支气管，还在给我熏腊排骨，这个不该被剪掉。爸，厂房建好了，你以后就不用自己熏了。厂房里熏出来的味道能一样？配方我都记下来了，一点没变，就是换了个地方。你可以去指导，不用亲自动手。那我干嘛？你可以退休了。我都退休10年了。真正的退休。这个架子我留着。留着干嘛？想你了，自己熏2根。这个66岁的老人，每年冬天都要忍着支气管炎的折磨，给远嫁的女儿熏腊排骨。你姐说什么了？没什么，说节目好看。苏总，节目播了2天，10几家土特产商联系我们，全都是想挂靠加盟的。怎么回的？照您说的，把不做加盟、不做代工甩过去了，一多半直接没声了。我说什么来着？昨晚好多邻居问我，说电视上那个是不是我儿媳妇儿？我说是，他们都说你有出息。小宁啊，妈这边有件事想跟你商量。您说。我娘家那边一个直系，她也想做点土特产生意，能不能挂在你那个山里记底下，就当个分店？妈，山里记不是加盟的模式。那能不能通融通融，就当帮是家里人？家里人是谁？你侄子啊。我没有这个侄子，妈。你这孩子说话怎么越来越冲了？不是冲，是事实。他跟我没关系，我不能拿公司的东西做人情。你现在是有本事了，是不是就不认这个家了？妈，我从来没说不认，该有的礼数一样没少。但生意是生意，不能因为是家里人张嘴就把公司的规矩破了。行，你厉害，算我没说。又怎么了？你妈想让人挂靠山里气。谁？她娘家一个什么侄子。不认识。我也不认识。沈宁，我发现我妈这阵子有点把你当成什么？摇钱树。你想通了？不是想通，是看明白了。你辛苦挣的钱，凭什么谁张嘴就得给？以后这种事儿你怎么打算？该拒绝就拒绝，我站你这边。这才第几天，进步挺快。毕竟住你屋檐下。妈，怎么回事？你爸胸口疼，倒在厨房了。医生说是心梗，得马上做手术。要多少？手术费加住院大概8万，我们哪有这么多钱？以前他张口就会说沈宁，你先垫上。
这次他忍住了。我去交钱。你先把手术做了，钱的事以后再说。小宁，谢谢你。不用谢，这是爸的命，比什么都重要。我爸怎么样了？做手术呢，还没出来。弟妹，钱的事儿，等我发了钱，我还你一部分，不能什么都指望你。姐，你现在怀着孕，不用惦记这个，先顾好自己。老头子，你可吓死我了！钱交了没有？交了，小宁交的。小宁，那8万块，我跟你爸商量了，卖了老家那块宅底地，凑钱还你。妈，不用卖地。那怎么行？欠账还钱，天经地义。那就算我借给你们的，按月还，不用着急，也不用卖地。你这孩子，以前是我们不懂事，过去的事儿不提了。这次以后，家里再没人跟我提过一家人不分你我这句话了。爸，你又带了什么？腊排骨，今年新熏的，还有点干辣椒和茶油，都是自家的。爸，我跟你说了不让你熏了。没事儿，今年我找了个法子，在室外搭了个棚子熏的，通风着呢。他那个法子估计就是几根竹竿搭了个露天架子，下雨了用塑料布盖一下。窗户有点松，我回头给你修修。热水器好使不？我看你这个牌子不太行啊，回头换一个。爸，你别操心了，先坐下休息。这是你？一个行业的奖。丫头，你出息了。爸，你妈要是还在，看到你这样，不知道多高兴。爸，是。爸，这腊排骨真好吃。好吃，明年我多明点。不用了，爸。怎么不用？你的腊排骨以后不用自己熨了。这是什么？我做的一个品牌，里面有一款产品，就是按照你教我的方子，找了湘西当地的合作社做的。这是你做的？一个月卖6000多单。你妈走的时候跟我说，最放心不下的就是你。她说你这孩子什么都不跟人争，嫁了人吃了亏也不吱声。她要是知道你现在这样，丫头，你过得好就行，其他的都不重要。路上吃，别饿着。你买这么多，我一个人吃不完。吃不完带回去慢慢吃。你那个腊排骨品牌名字叫什么来着？山里记。山里记，好名字。丫头，我走了啊，有空打电话。知道了，爸，路上小心。我爸走了，但从今以后，我寄给他的包裹不用再小心翼翼藏起来了，因为我有了自己的家、自己的门、自己的锁，没有人能用铁丝从缝里把我的东西勾走。
苏总 ，Q4的项目排期出来了，预计营收……先不说这个，帮我约一下湘西那个合作社的负责人，我想去一趟。去那边干嘛？看看腊排骨。我放了1整根，够不够？够了。3年前那个抱着腊排骨躲进卧室的自己，从没想过会有今天。弟妹，自己做的新品，你尝尝。谢谢姐夫。尝尝，今天特意点的。谢谢妈。今天把大家叫来，是想说一句话。以前家里有些事儿做得不地道，亏欠了小宁。今天这顿饭，算是我们2口子跟他道个歉。以后这个家，谁的东西是谁的，分得清清楚楚，谁也别拿一家人说事儿。爸，谢谢。弟妹，我看你现在脸上笑得比以前多了。是吗？真的，以前你在这个家笑都笑得小心翼翼的。回家吗？回。哪个家？我们自己的家。亲家，今年我们来给你添热闹了。不嫌不嫌，人多好，热闹。亲家，身体要紧，少喝点儿。好好好，少喝，就1杯。爸，你亲手做的，我帮你热了一下。好吃不？好吃。明年不用你熏了，厂里师傅都学会了。厂里熏的是厂里的，我熏的是我的，这个谁也替不了。3年前那个抱着腊排骨躲进卧室的自己，从没想过会有这么一天团圆的年夜饭。